铝窗很多人想换，那我上次有教你们它的施工方式。那另外铝窗它也有分种类，像一般来讲，这种是传统式的铝窗，它隔音不好，而且会容易有那种呼呼声，它这种气密性也不好。那另外一种，我们现在目前主流就是2种，有气密窗跟隔音窗。那气密窗来讲的话，它的隔音效果会比我们这种传统的铝窗来得更好、更高。那另外的话，就是还有一种叫隔音窗，隔音窗它本身的话比气密窗来得更隔音。那它为什么会比较隔音呢？因为它的结构不同，还有一个它料比较厚，再来一个最重要，它玻璃我们会选用那种胶合玻璃5+5的。那你想要更隔音，你也可以用更厚的玻璃下去做，那相对的它整个隔音就会非常的好。